媳妇儿，你就在这等着我，准备好身份证，一会儿进站，我去买两瓶水。哎，矿泉水啊！好，大直播我来喽。媳妇儿，走吧。哎，老公，我跟你说件事儿，你可不许怪我。嗯，怎么了？我好像忘记带身份证了。忘带身份证了？真的，我明明放这个包里了，出门的时候我记得我检查过了，怎么会没有呢？行行行，媳妇儿你别着急，给我拿着水。你这一说还提醒我了，我也看看。你呀，别找了，我也没带啊。那怎么办呀？这好不容易请了两天假，哎呦，这那怎么办呀？你说吧。哎呀，这烧烤是吃不上了。行行行啊，别着急，咱出都出来了，这淄博烧烤是吃不上了。不行，咱就郊区转悠转悠，咱这附近不是也有好多地方，你想去没去吗？等过段时间咱有时间了再去呗，你说呢？那怎么办呀？也只能这样了。那可不只能这样了，那能怎么办呀？行了，别想了，走。哎，你说咱俩这什么脑子，就这事还能给忘了？那可不是嘛。哎，想听你叫我丫头，轻轻牵着你的手，轻轻靠在你胸口，这个画面是不是就叫做……哎，这腿都酸了。老公啊，你看这身份证就在那鞋柜上呢，你说我这出门还是给忘了。你下回出门之前啊，先放包里，你放鞋柜上，这一穿鞋他能不忘吗？哎呦，这一天啊也真够累的。我洗个手啊，给你倒杯水喝。行。风餐露宿颠沛流离，也不弃不离，彩虹来看我功成名利，你也曾一语自怜自艾。媳妇儿，我那衣服你别动啊。夜里回首患难岁月，我泪流不已。我希望最初是你，后来是你，最终也是你。